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景逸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要来一个地方，它很特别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在青田街，台北市的青田街。这个地方呢很特别，它的名字也很特别，叫做松颂。这里是一家发廊，但是它不同于其他的发廊。这里有一项服务呢，听说是三感体验。三感体验到底是什么呢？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但是有多特别，我们要进去才知道。我发现啊，这里有一个空间很棒，在这个地方，我不知道能不能出去，可以吧？可以走出去吧？哎，这个地方很棒，这个地方居然有一个庭院，很舒服哎。然后这边居然有一个镜子，是怎么一回事？是平常要在这里拍穿搭吗？是这个地方。对，这一面镜子在这里，我觉得蛮特别的。然后它有一个很舒服可以休息的地方，我觉得这个地方蛮棒的。我现在在的位置呢是一个包厢，然后这里有好喝的冰咖啡，还有彩虹牌，然后这边还有精油。但是我刚才有讲到的就是三感的疗程到底是什么？疗程讲疗程吗？好了，我等一下来问问他们，松颂到底是什么？我今天来这个地方，这是精油，各个不同的精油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一些价目表。今天我来这里做什么？做纳普拉的头皮疗程。纳普拉是？它是帮助我们淋巴排毒。哦，淋巴排毒很需要。对，然后这种精油比较清淡一点，所以它滴到头皮上，它不会让我们的油脂变多这样子。好。请问您平常有做瑜伽的习惯吗？没有哎。没有，就是假设有做瑜伽的话，老师可能会讲到七大脉轮。对，七大脉轮我知道。对。就是我们卡片里面彩虹卡，它都有对应到七大脉轮。是。对，然后抽之前，你的内心可以先默念说，给自己一个祝福的话。对，然后用左手，然后随机选一张，给自己一个祝福的话。对，好的。因为左手靠近心脏。左手的地方靠近心脏，我要抽了彩虹牌，就是它。无论我的伙伴是否认同我，我都觉得安全。本人是一个人在工作，其实我不需要别人认同。有啦，还是有同事啦。我觉得这种伙伴可能不一定是指工作上，可能是友情、感情，或者是家庭这种都可以被定义。友情、感情、家庭，我都很顺遂，我觉得我很幸福，所以我都觉得安全，没有错。那我跟你讲解一下，就是您对应到的是太阳神经丛。太阳神经丛在这里。对，它是腹部与丹田。对。然后假设这个脉轮达到平衡的话，你在自我意识上这一块，就是自己的主观上面，你会特别的好，这样子，就是不会被你其他的时序给影响。对。那假设这个脉轮没有达到平衡，就是可能会比较负面一些。对。不过我觉得它的意思是算是平平的，就是没有好或者没有坏。只要我觉得顺遂，一切都很顺遂，一切都很幸福，一切都很平安。对，那我们搭配的精油是雪松。雪松，对，然后给你放松一下。这一罐是雪松，它会比较有点木质调一点。对，这个味道我喜欢。雪松的味道我蛮喜欢的，因为我蛮多木质调的香水里面都会有雪松，好像应该会有雪松。那我们第二罐有加一点特调的按摩油。对，然后我稍后会滴在你的手掌上。好，那你可以晕开，然后晕开之后再放在鼻子前面闻。好，然后它闻起来的韵味会比第一罐再浓厚一些。嗅香，它也是雪松，不过我们有特调按摩油。对。我今天出门的时候也是喷了一罐木质调很木的香水，而且我觉得它好像接近快木，我不知道，我忘记了啦，我忘记那个味道的名称，味道的那个里面的内容到底是什么，但是就是很木。也是木质调。对，因为我想说，我今天要来做那种身心灵的部分，所以我今天喷的香水就是也很木。现在要做头皮疗程，头皮疗程有什么？不知道。是可以，热敷疹可以。三感体验有哪3感？嗅觉、听觉跟触觉。嗅觉、听觉跟触觉。
那我现在帮你开始第1季了，我们总共有2季，那第2季会在洗完头之后帮你上。好，那我们第1季是分解毒素，这主要功能是淋巴排毒，然后第2季就把它排掉。这是你们每一个人都要会的吗？你知道这个吗？就是你们这个，那你来到这里身心灵有提升吗？好像有。对啊，每天都沉浸在这里耶，而且我们还有背景音乐。这里有一个很特别的，除了那种精油抽彩虹牌，然后还有颂钵。因为我小时候就听颂钵长大的啊，因为我爸是那个会念佛经啊，所以他在家里面是对，而且还有木鱼，对，一样的。那个钵是一样的，但是现在的钵有很多种，然后很多的材质，然后还有大小，然后出来的频率是不一样的。对啊。我差一点就要睡着了，而且我几乎要打呼，然后被自己那个呼吸声吓醒。第2季，好，继续。第2季是把毒素排掉，好。这是中分直发的发型。因为在我后面的是 Howard， 我的发型师 Howard 老师。因为我最近都在留头发，很久没有剪了，从过年到现在。然后我现在在挑战我自己，因为我以前啊不喜欢长头发，然后我也不喜欢卷头发，所以我想说人生有一些突破。老师，我想要问你，就是留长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怎么样整理啊？像因为你有烫一点点微微的卷度，对，那这种状态的话，其实最好就是在还没吹干前，先抹一些打理的产品，可能像一些保湿的那种保持卷度的一些乳液，或是像是慕斯，但不要太重，因为慕斯太重的话，有时候吹干会打条的。会不是那么的自然，会打条会比较严重，然后会比较没那么自然。那因为我们希望它的卷度是有蓬松，然后是自然的。对，所以它的那个用的东西都不能太重，要轻一点点。对，像我这样的卷度它才会自然好看。像我自己用完，我每次用慕斯的时候用完，然后它干掉的时候就很干，就是会一条一条。对，所以通常如果抹慕斯的话，我们会建议一开始在吹之前先不要太多。然后，当然它慕斯有分轻的跟重的，对。那你在抹的时候，先不要抹太多啊，吹干的时候可以稍微微微的把头发拨松，然后因为你只要有卷度的话，你就算再怎么拨，它卷度还是会在。最后 finish 的时候再抹一点点在手上，去把卷度还原一点点出去。对，就是这样搓的时候也是，对，就是让卷度再还原一些些，然后也可以顺便把一些吹出来的毛躁给它收敛干净。早上起来的时候就是一样，先喷点水，或是直接去冲水。对，因为男生其实头发比较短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可以直接冲水。我就用慕斯帮你抹，顺便教你怎么用。好啊，因为那个是你平常习惯在用的，我觉得就用你平常习惯用的东西。最近的那个发型就是比较多塞耳后，因为感觉比较有精神。因为留长之后太热了，对，会很烦躁。我会一点一点的加，然后我就会大概是这个，就是一小球一小球的这样子，一小球，对，然后稍微这样搓开，然后用抓的方式，对。然后其实像你的量，如果第一球不够的话，再抹第2球就差不多了。通常像这个长度的头发，我在吹的时候，我手就先不动。对，我就先这样吹的方法是也可以让卷度比较保留起来。对，要拨的时候可以是差不多已经吹了8分干的时候再去拨它，稍微把它拨开。然后像因为你是热烫，所以如果说卷度希望它再加强一点，可以用绕的方式。如果卷度不够，再稍微扭一扭，绕一绕，然后加热吹风，它的纹理上会再更明显。然
然后像你的头发啊，因为本身就比较干的，所以不用吹到它太全干，差不多9分干就好了。对。专业的手法。然后这时候我还会再用一点点慕斯，但就1球一定够，就不用再太多了。对。然后这时候就会用抓的方式，因为我们要稍微抓一抓，把一些毛躁给收干净，然后1球就够了。不够的时候加一点水，这样子的方式相对它的打条的那个线条不会很湿，然后一条一条的那么明显。对，因为我每次自己用完的时候都一条一条，然后就是它就干掉，然后就一条一条又硬硬的。然后这边就可以稍微涂一下。好，谢谢啦，谢谢我们的豪尔老师，谢谢，还有我们的助手小助手，谢谢。今天体验完毕。刚做完了身心灵的疗愈之后呢，我觉得非常的舒服。我不知道大家看完影片是不是也很想来体验呢？对我来讲，就是每次剪头发的时候都是来去匆匆，但是我觉得偶尔放松一下，像我今天就是刚好空闲的时间，就是大概保留了2个小时的时间，然后可以来到这个地方体验非常舒服的这个颂钵，这是完全没有体验过，就是你的头皮护理还可以有颂钵。你知道刚刚在颂钵的时候，我完全的融入了那一个世界，我根本就不想醒来。它这个位置是在青田街，青田街周遭又有很多的咖啡厅。那体验完这么舒服的一趟身心灵之旅之后呢，你又可以享受美食，或者是找一家咖啡厅来喝咖啡。对，我现在就是正要觅食，因为现在的时间差不多也是5、6点的时间的晚餐时间。哇，来找看看这周遭有什么可以吃的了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记得来体验一下哦。